去吃别人。好像前面这个头发海胆我们有养过。有一次呢，因为知道它是肉食性的，就用虾肉喂它，养它。有一次我们抓到第3只，放到同一缸，第2天早上惨了，新放进去那一只整个连上面的刺带它的壳整个被咬破。所以它的牙齿非常非常有力，可以把别的海胆把它啃开了所以它可以确定说它是肉食性那还有一些呢，像这种歪鳍海胆，它会吃什么呢？像这个是珊瑚礁区的一种那个明珠网海胆像这里有一个，长得像一个厚厚的饼干一样，这个是刺已经掉光的壳那活的时候呢，会有这个细毛在，那它口那一面凹进去那我们在野外你常常可以找到说它那个口部已经抓了很多的星鲨，星鲨是一群那个原生动物它会产生那种像西芒状的壳，所以常常有人去捡来把它做成那个纪念品。你去肯定就看到很多放在那个小瓶子里面，或者是在笔那些纪念笔里面都会有那个星鲨。那他们就抓这些东西原生动物来当做食物那你看这个饼干型的那种钱币状的扁平海胆，它把它打开来，它一样会有一个像灯笼一样的这种牙齿的构造在中间那像这样子的心脏型的心型的海胆，它的口就不太一样，它是朝前面的。那它吃东西类似像海参一样，它是会吞很多那个有机碎屑鼻子上面的直接把泥巴喷进去，然后消化里面的有机物，然后再把干净一点的沙子再拉出来，所以它就不需要去啃东西，它就没有那个灯笼状的构造好，那我们看完这些海胆吃什么以后，我们来看看什么样的动物它在自然界呢会去捕食海胆那目前来讲，当然吃海胆吃最多大概就是人类会把它们生殖腺挖出来吃，挖出来卖那在人类出现在地球之前呢，自然界呢也有很多的生物像大型的螺啦，或者是鱼类都会捕食海胆我们来看一下。那我们人呢，当然主要吃的是它的这个生殖腺它平常刚刚我们有一个解剖图进去就是个牙齿，然后就2圈消化道放到屁股，然后就没有什么肉它基本上身上肌肉组成是活的，没有什么肉，所以我们吃海胆不吃它的肉，吃的是它的生殖腺就是赶在它生殖季之前呢，这个生殖腺长得很肥美，还没有排出来的时候呢，把它吃掉这样子吃法有个糟糕的地方，就是哪一个海胆被你选中了，你很快就把它野外的种全部都吃跑掉。短几年内，因为你每次都赶在它生小孩之前把它吃掉，就没有机会繁衍后代。虽然说像我们常吃的这种白鳍3类海胆它大的个体像这么大，大概一只可以产生250万到500万颗所以其实它只要少数的个体留下来，它很快可以补充到满，几年内可能就可以把一个族群补回来。可是人这种吃法的话，实际上他们几乎你看，你吃掉一个海胆就吃掉500万个子孙繁衍的机会，这是蛮糟糕的消费方式。所以现在大家一直呼吁的，它不是那种就是那个管制它采集季节的问题因为你一整年的管制，结果到它生殖季的时候又开放采集，就把它抓光了，它就还是一样没机会繁殖应该是把特定的区域保护起来，让它在里面繁衍，然后多的跑出来我们再抓来吃，这样可能比较保险一点这是我们常吃的种类这是白鳍3类海胆，一般把它叫做马粪海胆。可是实际上呢，在日本、韩国跟大陆的比较偏北方的海域，这个才是真正的马粪海胆它是绿色的，体型比较小，大概只能长到5公分那么大。生态习性跟我们这个白鳍3类海胆很像，而这个海胆可以长到大概12公分那么大比较大型那它们那个高纬度的这个种类长不大，大概到6公分就长不大。那壳是绿色，我们的这个是紫色只是它同样都是刺都是短短的细细的种类。那这一类呢，它生态习性上它就很喜欢去抓很多，利用它比较发达的管足去抓环境里面很多这些藻类啦、贝壳啦、石头来盖在身上
那这个是另外一个我们会抓来吃的，这个叫做紫海胆，在北部跟中部比较多，水温低一点的地方，储存量比较大。那在南部几乎看不到。那我们在南部抓来吃的是这个口沙海胆，口沙海胆从台湾的北部到南部都有，南部相对来讲比较多，像垦丁小琉球啦、兰屿绿岛都比较多这种口沙海胆，紫海胆相对来讲几乎都没有，那它的两种海胆看起来都是黑黑的，你如果拿到海水外面来看，都是黑色的，那在水里面看，这个是紫红色，是很光滑，这个是会发一点荧光的墨绿色，在水里面拿出来是黑的。那你去摸它的是表面非常粗糙，再点起来，你先看它有很多的凹凸不平的构造。那它的壳洗出来是这种黄白色，紫海胆的话是橄榄绿这个是在基隆庙口的摊子上的紫海胆，那拍的时候好像是2颗300块左右。基隆庙口的通常价格还会再比你在市场吃要再高一点。高雄1颗100，1颗300，所以因为越吃越，我这个已经拍了10年超过了，所以又过段时间数量就更少，尤其这2年恐怕会更严重一点那我们一开始为什么会去抓这种白鳍3类海胆吃？因为它的生态习性它不太多，后面再讲再跟。这个是另外一个台湾没有的种类，这个是海刺猬在大陆沿海数量比较多。那大陆从南到北都是吃这个种类。你在广东吃，在青岛都是看到在卖这个种类。那他们的吃法比较节省一点他们会打一个蛋放进去蒸把海胆跟蛋一起蒸，这样你就会吃到比较多东西。一个卖人民币10块钱，50块台币。不过对他们收入来讲还是比较高价因为他们平均的一般人收入大概2000块人民币，所以相对来讲还是算蛮高价的市场，至少1万块台币。那在自然界呢，扣掉人以外呢，还有很多的动物，它们天生就会是去捕食海胆像这是比较潮间带附近小型的海胆会被这种螺类鳗螺啦、花螺是会去抓它们那这个是比较亚潮带一点，会有一个大型的叫弹冠螺，一颗可以长到大概大的个体可以到30公分，一般 size 大概有20公分左右，像一顶大的钢盔一样，所以它叫弹冠螺，像唐朝的那种战盔一样。那它的壳非常厚重，所以它可以直接把那个海胆压碎、压破掉，然后直接抓来吃你看它这个壳旁边有一块这个特别平坦、特别厚的地方，靠这一块好像一个石头在沙地上面爬，然后爬过去，就可以把海胆直接压破掉那另外一些比较大型的螃蟹像这个是有很强烈毒性的这种同素手螈蟹，它们也会吃海胆。那甚至于大型的这种寄居蟹，它还会从这个海胆翻过来，从这个口这一面这里有一个口膜，没有吃保护的地方把它剪开了。那没有寄居蟹去用海胆的壳当它的？目前还没有看到，可能临时性的会有，因为它如果真的剪到，它可能屁股先塞进去。可是海胆对它来讲不好飞，因为它里面圆圆空空的。那寄居蟹它的腹部的构造是根据那个螺的那个螺旋的形状，所以它跟的是，通常台湾的螺都是右旋的所以它就转那个特定的右旋的方向，这样它才能够勾得到飞得动。那你飞一个很大一个空空的圆形的东西，不得已才会飞，平常它不会去飞这样子的，它可能宁愿飞一个那个一开罐或者电灯泡。那有一些鱼类像这个反鸡豚或者河豚这一类它们的牙齿很坚硬长得像那个鸟的嘴巴，像鹦鹉的嘴巴一样，它们就会啃很多，本来就会吃螃蟹，会吃贝类那所以海胆壳对它来讲一点都不硬，那它们还会很有技巧把那个海胆翻过来，那个肠
试那边朝向从嘴巴这边咬破，他们也会吃。那刚刚有同学问到，就是这个wolffish， 这个叫狼鱼或者叫狼鳗，长条形的。你看这一只人抱在身上，它有多大一只像一只海豹一样它是长形的这种鱼，它在高纬度才有。那它的嘴巴非常有力气可以直接把那个海胆整个啃碎掉。所以常常会吃海胆。那在加州外海有这个海獭，它是住在那个大藻海里面。那海獭呢？海獭是哺乳动物里面食量非常大的因为它的水域很冷，它们要维持能量，要生长。它皮长得非常好，很保暖，所以为了这个皮很好呢，就被人类大量捕杀。那它们一天要吃将近身体一半甚至3分之2的重量的食物，所以对这个海胆族群的抑制非常有效率。当初大自然就取得一个平衡，那藻类巨藻大型的那种大海藻长得很好，海胆也长得不错，海獭也长得很好。可是人类为了它们的皮，把它们几乎抓光了。那结果海胆的天敌没有以后，海胆就大量繁生。那海胆在吃巨藻的时候，巨藻呢长度可以到30公尺，从海底算长上来这样，那海面可能长30公尺长，然后每一天它可以长出来30公分。所以美国人呢，藻礁用很多就取他们这种种类，要在海面上收割就好了。可是海胆吃它的时候呢，通常因为海胆住在海底，对不对？那从底下吃，一吃整株就没有了。所以有一阵子海胆大量这种加州的这种红海胆大量繁衍以后，整个区域的巨藻林全部都被他们弄坏掉，变成了海底沙漠一样。这样对他们的经济损失就很大，等于是靠这个巨藻林过活的那些渔民、农民就没有收入了，所以他们就很恨这个海胆。后来发现日本人很喜欢吃海胆，那个体型又很大，最大的可以长到19公分那么大，他们就大量把它抓了以后挖生殖线卖到日本去，赚了很多钱，以后回头又对他们做了一些研究，结果很惊讶的发现，他们把他们的曾祖父、曾祖母都卖给人家吃了那个19公分的海胆大概可以，那个年纪已经是150到200岁，它是非常长寿的一种海胆，因为那个水温比较低，慢慢长，会长到很老很大。那还有一个特点，这200岁的海胆阿嬷它生殖腺长很多很大，那个卵的品质还是很好，它完全没有老化的现象。这样子的话，人类其实更有兴趣的不是它的经济价值是要找到它们身上这个不老的基因到底是什么东西。它这个等于它有个长寿的长春的基因在里面。那如果可以找到这个关键的话，对人来讲又是另外一个冲击因为一大堆人都不老不死，就更麻烦，食物更不够所以它反而是研究重点的跑到那个方向去的那这个也是个很明显的一个人类对生态冲击的例子，对不对？你一开始其实是为了它的皮把它抓光，结果它影响到海胆大量爆发，然后海胆大量爆发以后又把这个巨藻林给啃光，这个环环相扣，直接的很明显已经产生了一个很好的一个人类去不可预知的去干扰到大自然的一个例子好，那我们看完它吃什么，我们来看看它住在什么地方那台湾的海胆从潮间带一直到深海大概5000多公尺都目前已经有记录了那住的最高就是这种那个莫氏利海胆像这颗，刚刚有些同学已经看过了它是极端特化的一种正型海胆因为一般海胆的刺都是这样细细长长的，对不对？那这个海胆呢，它上面的刺是短短的，看一下，上面的刺是很短很短的，几乎像一层瓦片一样盖在上面。那侧面呢，那个刺是扁平形的这个是它的栖地，很光滑的地方，浪打得非常严重的地方才会有这种海胆。那以前在台湾的话，大概都是东部的海岸，那个清水断崖附近然后那个兰屿绿岛的一些
浪打得很大的石头很平的地方才会有这种海胆，旁边的浪打得小一点的地方就没有了。那石头凹凸不平的地方也没有，因为它要靠它的很特殊的这种构造呢，它可以牢牢的吸在光滑的浪很大的生态环境里面。那这里会长很多石灰藻，它们可以刮来吃。那这几十年来，台湾到处都丢那个消波块，都丢在浪很大的地方，消波块的表面都很平。那丢一阵子以后，它就长了很多藻类，变成这样的环境呢，跟它就很像。跟原来它天然生活的那种卵石的环境就很像，那所以它们慢慢就会住到那个很多地方的消波块上面来。原先那种沙地旁边、珊瑚礁区没有这种海胆，可是现在因为有很多消波块在那里，那它们的幼生就扑上去，就在那个地方长出来嘛。所以现在在垦丁的那个山海里附近，就港外面就有这个海胆。北海岸可能18王公庙外面的消波块上面就有这个海胆。这个是它的样子啊。那刺呢，长得前面比较宽顶端宽，然后短短的，底下比较瘦一点，有点像那个毛钉或者像那个LED 灯泡。那口面这一面呢，它有很发达的这个管足，管足末端有吸盘，非常发达，相对来很大，然后数目很多，这个把自己牢牢的吸在石头上。那侧面这一圈扁平形的棘刺呢，很密的绕了一圈以后，好像吸盘的边缘一样，所以让它可以产生一个很密闭的吸附力那从那个碎浪带呢，再往下走一点点呢，就是这个潮间带的一些积水的潮池那在珊瑚礁区呢，会有很多这种梅氏长海胆在这个珊瑚礁的石头上面，这是碳酸钙的石头嘛珊瑚的化石变成的。它就会用它的刺跟牙齿，在珊瑚礁上刮出来一条一条的沟，它们一辈子就住在这个沟里面，它也不出去。就在沟里面等一些藻类碎片飘过来，就捞来吃这样。你也想要抓它，它就靠这个很粗壮的棘刺，就把自己卡在洞里面，你就不容易被把它挖出来硬挖就挖破掉。同一个区域呢，这些梅氏长海胆呢，它们会有很多种不同的棘刺的颜色变化像有的粉红色的、绿色的、深褐色，甚至于整只黑的都有有的刺的末端还会有白色的尖那壳把它洗出来，通常都长得一样那因为它们这种挖洞的特性那刚刚我们提到到处放了很多消波块，对不对？消波块是用水泥去灌的，水泥是从山上的石灰岩敲下来去弄成粉做的。它其实跟珊瑚礁一样的质地，对不对？碳酸钙，所以它们也会住到，慢慢的也会住到消波块上面，把它挖了一个沟住在里面去。所以一些珊瑚礁就像兰屿绿岛的码头旁边的那种水泥块啦，或者是消波块上面都会有它们慢慢出现那两种海胆体型相对来讲呢，梅氏长海胆跟这个利海胆体型都比较小一点，它都住在那浪很大的地方，所以通常它们就比较安全，因为要挖也很麻烦，或者有危险，所以通常一般人不会去把它抓来吃。唯一的例外就是兰屿的原住民那他们在潮间带可能就像刚刚那个梅氏长海胆，直接拿起来就生吃了从嘴那边就啃。那个莫氏利海胆更难抓一点，它就拿来当做贵宾来的时候请他们吃的一种高等海产，也是请你生吃只有他们会去利用这两种其他人大概目前都是吃这些大型的这个3个种类像这个白鳍山鬣，还有这个口塞海胆在小琉球以前如果没有人去破坏干扰，它长得很多，挖的到处都是洞。那现在你去看就剩下洞而已他们在海里面是这样，会有很亮的这种绿色的、墨绿色的荧光那礁石区、珊瑚礁区附近呢，比较亚潮带一点的，会有这种尖棘虫海胆，或者是白尖，或者是紫虫海胆这个北部的呢，刺的末端有白色的顶部我们一般把它叫做白尖紫虫海胆。南部的是紫虫海胆，这两类都很小。壳径大概只有
2公分到3公分左右，北部的比较大一点。那他们会在石头上挖这样的很圆的洞，开口圆圆小小的里面挖得很深。那这个是一个很特殊的一种洞穴它有点像一个雨伞的伞套一样，或者像一个试管。平常他就站在外面这边，是刚好凸出来，刚好可以吃到的所以潜水的人很讨厌这个海胆，因为它小小的，到处都是，1平方公尺可以多到100个，满地都是。那你顾着拍鱼，顾着拍别的东西的时候，你不小心就会被它刺穿，潜水衣会炸到人那你真的要把它挖走呢？没办法，你碰到它就缩到这个长长的管子里面，好像雨伞缩到伞套里面一样。那你挖一颗，你要挖很大一个洞才可能通常这种珊瑚都特别坚固所以几乎不可能采得出来所以它满地都是，可是我们标本几乎是零挖不动那你也不会说为了挖一只小海胆，把它整个珊瑚礁挖一个大洞。那刚刚那一大群是在自己挖的洞穴里面栖息的那另外有一群呢，这个是头发类的，它通常就是在外面晃来晃去，大白天到处晃，我们也不晓得它为什么会没什么天敌感觉到它会追着人家咬，追着人家吃这比较特殊的那基本上一般这种刺比较少、比较粗壮的海胆，通常都是躲在洞里面，你想要抓它，它就会把自己卡在洞里不给你抓这个白鳍3类海胆它也在外面晃。那刚刚提到说为什么它会第一个被抓来吃？因为第一个，它数量很多，然后它体型比较大。那在珊瑚礁区，它是在浅浅的地方潮湿里面以下就开始有。然后它呢，它完全不挖洞，平常就在珊瑚礁区头上盖着叶子，带着便当到处走来走去所以你只要看到它，把它拿起来就可以吃了。所以它就第一个被吃光。那这一群呢是白天躲在洞里的刚刚提到那个像篮球那么大的这一群放海胆类，体型比较大。那通常白天他们就躲在珊瑚礁区各种的凹洞阴影下。那晚上的时候呢，他们也是吃藻类的，它就会爬出来那些太阳照得到、长得比较多藻类的地方。那些地方往往都是石头比较凸起来的地方。所以夜潜的时候，你就看到所有的这种大海胆都爬出来，东一只西一只，你只要手电筒没照到，可能一不小心就一脚就踢上去，就好像踢足球一样那有些人一不小心坐下去，那个屁股上就被扎了一堆刺在上面。因为它刺很长、很锐利，所以它可以刺穿你的潜水衣，或者甚至于还有人，有些鱼类学家那个调皮去逗它们，拿起来玩，结果一翻，把手掌